欢迎收看34岁北京已婚已育不上班的全职妈妈为了史诗级大风做足准备的一天真实日常。早上好，家人们，今儿周五了。早上这小孩6点40就醒了，要起床，被我按到7点出头，我是真起不来呀。昨天有家人问我说肚子疼成那样，早上大哥不能送孩子吗？大哥走得比较早，公司比较远，晚上回来的也比较晚，一般都加班，工作日5天都不怎么能见着孩子清醒的时候。早出晚归的牛马不容易，偶尔早回来一天就难得了，所以基本上孩子的事儿我就承包了。不过也是这样，周末基本上就是我干活，他多陪孩子，弥补一下工作日的空缺。送完他超市买点菜，纳闷的人怎么这么多呢？买菜跟不要钱的似的，我也就不由自主的多买了点儿，但是一点不夸张。买这点菜，我在巴掌大挤满人的超市里站着发呆了20分钟，就不知道咋做，脑袋里没东西。回来先把4件套摘了洗一洗，昨天就想洗来着，太累了没折腾，感觉上次洗好像得有1个多月了，老想不起来。昨天胖永辉买的菠菜欧包对我证实了，价签上写的是菠菜，1分为4，空气炸锅烤一个尝尝。今儿的咖啡是于田川的香草美式，从镜头里看我这杯子还挺好看的哈，七彩炫光的，但其实肉眼看不太出来。这个菠菜欧包吧，其实就是里面的面是用菠菜和的吧，应该。这个夹心我吃完也没尝出来里边是啥，可能是红枣吧，反正没啥特点。外面核桃仁倒是给的很足很酥，其实我觉得不难吃，就嚼着嚼着发面的其实挺香的，但是18.9块配上这个味道有点略贵了。我这一边吃饭一边看啥视频呢，我也忘了，就巨搞笑，手机一刷就是1个多小时，太耽误功夫了。这会儿都10点半了，起来干活，也是刚才刷手机的时候我才知道早上超市那么多人，原来都是在抢菜的。不光我家楼下，我妈来信说她那边也是。我的天哪，这不是北京预报说今儿和周末有史诗级别的大风吗？但是这抢菜的情景，上一次我清楚的记得应该还是那啥的时期呢。那么现在抢菜和当初抢菜的是不是一拨人呀？而且听说今天好像好多学校和单位早早就放学和下班了，我还挺震惊的。不过珠儿的他们幼儿园本身今天周五，今儿下午3点放学，所以倒是没通知更早。我看预报说是下午5、6点开始关吧。这会儿我还觉得我早上买的菜挺多挺明智呢，谁曾想下午又慌了。中午简单吃一口尖椒打卤面，也不知道我是大姨妈还是胡吃海喝的，体重都105了，太吓人了。一会儿我爸妈过来，晚上我妈做饭肯定又是一桌子，我一定得控制住。吃完饭收拾完，把昨天买的桑葚和蓝莓给它洗一点，转身又给它熬了个苹果山楂水，又积湿了，我也管不了呀。就上周日晚上从我婆婆那儿回来，那小孩说他吃了6个半的包子，第2天开始就嘴里臭臭的，脸色不好看，还咳嗽。我婆婆跟我说不让吃，死活拦不住呀。然后这会儿才想起来，这洗衣机都洗完快半天了，我早给忘耳根子后面去了，还说早点洗完澡晾上，等风来了就干了呢。昨天没吃完的芒果加点牛奶给榨成汁儿，满满一杯，太好喝了。这时候我老公来电话让我挪车，我才知道抢菜只是第一步，抢车位才是真正的战争。我紧着穿衣服，这会儿也就2点半，我车位后面这些小树确实平时风大雨大点我都害怕，别说13级大风了，不得连根拔起吗？我先是到了小区最里面一片石头子空地，挺大一片的，居然1个车位都没了。然后附近的地下停车场小区我都溜遍了，全满，我有点慌了，但是时间来不及了，先接完，正好我爸妈也到了一起。然后此时此刻朋友联系我，他新买的房离我3公里的小区还没入住呢，今天地下停车场免费停车，把他们送回家，我都没上楼，直接往那儿去。我爸跟我后面，要真停下了一会儿好带我回来。到了直接下地库，找了个临时车位，可算停下了，真不容易。但是我老公下班回来车停哪儿也是个问题。到家巨渴，外面特别闷，今天他也吃饱喝足跟我妈玩呢，正好我先歇会儿，反正也不用我了。我妈也闲不住，又开始给我干活了，还带了一大堆肉蛋奶。那天看我视频听我说想吃炸酱面了，今儿特意给我带了一大盒的炸酱来。哎，有妈的孩子太幸福了，一定要好好珍惜呀。平时楼下1个空车位没有，今儿几乎都没啥车了。那小孩一直等着老师通知一会儿英语课上不上了，但是估计他要失望了，因为外面一点风都没有。说好的5点大风已经改成8点了，到点穿衣服出门，外面风平浪静，纹丝不动。他上课，我剪视频，回家已经6点半了。我妈的菜也做好了，我已经要饿死了，提前剥出来一盆给大哥留着，一会儿回来吃。今儿也是提前下班了，他俩也着急回家，怕路上赶上大风，所以赶紧吃，吃完就直接走了。我控制吃了个8分饱吧，吃完7点出头，他俩走了。我刷了碗，等大哥8点才回来，此时外面还是一点风也是没见着呢。等他吃完把4件套套上，看最后他爸要揍他呢，结果俩人笑场了，没下去手。行了，今儿到这儿吧，明儿见。